爱护台湾生态的朋友，大家好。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也不会做了。沿路身长约58至66公分，展翅90至100公分，重量85至155公克。雌雄鸟同行，嘴尖长无明显下弯，脚呈黄色至黄绿色。沿路的羽色有暗色型和白色型两种，暗色型全身羽色大致为灰黑色，头部有淡淡的白色。白色型的全身羽色为白色。两种色型的沿鹿在繁殖期都会在颈后长出饰羽，背部亦会出现缩羽。非繁殖期的沿鹿则无饰羽，脚的颜色亦较暗淡。广泛分布于东亚、东南亚、澳大利亚、纽西兰、南太平洋岛屿等地。沿鹿多出现在礁岩及珊瑚礁海岸，以礁岩间的鱼类、蟹类喂食。沿鹿在台湾主要分布在礁岩海岸，例如东北角海岸、恒春半岛、澎湖、兰屿、绿岛等。垦丁船帆时有固定的暗色型和白色型两种沿鹿族群，就有机会在礁岩区相遇。观赏与拍摄野生动物时，应保持适当距离，心存善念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坚持赏鸟初衷，不要捕抓，不要追逐，不要破坏，不要惊吓，不要引诱，才是正确的观鸟态度和行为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3年8月5日感恩。